你魂穿道爽文最强反派，不仅家族底蕴雄厚，更是拥有5个领域强者的姐姐，而你只是一个舔了女主3年的废物。只因你舔女主的这3年，竟然连手都没牵过，反而女主与男主相识不到半月就怒送一血。此时你站在操场整理完脑海中的记忆后，整个就人都惊呆了。你所在的家庭是本省甚至整个龙国数1数2的存在，最关键的是你还有5个姐姐，她们个个是自己领域里的领头羊，大姐家族掌权人之一，二姐一线明星，三姐知名百万博主等等。而让你最为激动的是，你这5个姐姐都是地控。对此你忍不住地对原主表示，糊涂啊兄弟，你有5个这么漂亮的美女姐姐，怎么会栽在那女主柳如烟身上？虽然她也美丽，可不至于让你这人反派大少这么舔吧？尤其是你清楚的知道中，书原主不只有5个姐姐对你好，还有一个女反派于右威也对你好，她可是一直暗恋着原主。当你接受穿越这个事实后，忍不住高兴大笑，只因你前世是一个社畜，辛苦大半辈子的房子、车子、票子和妹子，个个压得你喘不过气来。而你正是因为工作接电话导致没有观察周围情况，直接被水泥车撞飞魂穿到这里，而你也没有过多的思索，就明白今后的路怎么走，那就是远离弱智女主，远离龙傲天男主，背后默默发育，然后和女反派于右威一直享受人生，可以说一下子从社畜变成生在罗马的人。而此时你目前得先解决柳如烟这个问题。此时的你在校园操场上表白柳如烟，柳如烟还是一如既往的拒绝。陈洛，我暂时还不想谈恋爱，你等我大学毕业后再说吧，我们还是继续做朋友吧。你听他的话，忍不住内心吐槽，就你还不想谈恋爱？一个与男主相识不到半月，怒送一血绿茶。于是你高兴的点了点，好啊，那我就答应你。柳如烟听完你说的话，顿时懵了，刚才还在脑海里怎么盘算拒绝你，可没想到你竟然同意了，这是愿意等你大学毕业后再说吗？柳如烟无比高兴的喊道，太好了，终于不用再被你骚扰了，而且还能继续享受你的好。只是让柳如烟震惊的是，她又听到你说做朋友就算了，我们还亮直接互删吧。柳如烟脸上的笑容瞬间凝固了，她从来就没想过和你断绝联系，互删好友这是什么操作？你的这一手直接让柳如烟不知怎么回答。按理说她应该高兴，可是柳如烟还想等着你帮她出大学4年学费和生活费，本以为是一次平常的拒绝，不曾想长期的饭票跑路了。柳如烟回过神之后，连忙摆手道，不是这样的，陈洛，我不是那个意思，我们还可以继续做朋友啊，我没有不和你做朋友的意思。柳如烟觉得自己给你一个台阶一个机会，然而没想到的是，你直接开口拒绝了。你想当我不想了？成年人的世界没有明确的表示同意，那就是拒绝。我们就这样吧，以后各自安好，互不打扰。说完就直接转身离开。此刻的柳如烟见你真的要走，立马有些急了，什么意思吗？什么叫没有明确的同意就是拒绝？难道我不能试探一下吗？这也太没耐心了，下次再找我表白，我绝对不会答应。不过陈洛真要走了，那我的学费和生活费怎么办？难怪王琴跟我说，这些少爷都只是玩玩，让我小心一点。柳如烟在脑海里胡思乱想，觉得你这么做完全是故意的，肯定是有了别的妹妹。只是当看到你已经走了挺远的时候，还是忍不住的喊道，陈洛，那你说要帮我出学费和生活费的事还算吗？你不和我做朋友了，该不会连学费也不想帮我出了吧？柳如烟此话一出，你顿时惊在原地，满脸不敢相信，这女人这么离谱的吗？虽然你知道都市爽文中的设定，女主是不带脑子的，可不至于会不要脸到这种程度啊！你现在总算感受到了原主陈洛为什么舔了3年都没舔到，这柳如烟纯脑子有病啊！而让你更加无语的是，周围吃瓜的群众竟然都支持柳如烟，纷纷说道，对啊，就算不做朋友，这学费和生活费还是要给的吧，毕竟认识了3年，不至于这么绝情。听着周围人说的话，你血压一下子就太飙升。就在这时，一个短发女人站了出来，她就是柳如烟的好闺蜜王琴，也是猪脚的脑残粉。王琴直接扯着嗓子喊道，喂，你什么意思啊？难道我们家柳如烟的学费和生活费你就不管了吗？你可是答应过的呀！你原本想暴怒的心情一下子有些平复了，不是你不生气，而是气过头了，知道和这些傻逼吵架是占不到什么便宜的。你冷静地答道，我和他已经是陌生人了，为什么还要帮他出？那是我的义务吗？你们怎么不帮他出呢？你们这么多人，一人捐个几十块，不也好几千了？难道你们不会穷的连几十块钱也没有吗？根据书中的记载，普通大学生1个月生活费也有2000多，像王琴家里条件更好，每个月生活费足足有3000。在听到你的话后，王琴顿时急了，陈洛，你答应过的呀，你这人怎么能出尔反尔呢？反正我不管，这是你欠柳如烟的，今天这钱你给也得给，不给也得给。你想过自己既然成了反派，肯定会受到正派的各种针对，也知晓男主的这些女人一个个不正常，但没想到居然会离谱到这种程度。你握紧拳头冷漠的道，既然这样，那我倒要问你了，柳如烟，我这3年给你送了多少礼物？光是名牌包包就不下几十万，还有各种首饰、现金等等。我本来不想纠缠的，那是不是可以理解？我是为了追你才送的，现在你不答应了，那就把那些礼物还给我吧，他们已经不属于你了。此话一出，柳如烟脸色瞬间就变了，她怎么也想不到你会扯出这个来。周围的吃瓜群众也瞬间惊呆了，他们先前以为你追柳如烟时啥也没送，不曾想光名牌包包就不下几十万，这对他们这些普通大学生来说完全是一个天文数字。让他们更震惊的事情，收你几十万礼物居然还没答应，这让原本偏向正派的群众一下子全哑口无言了。柳如烟更是迟疑的支支吾吾道。此时的柳如烟那里答得上来，那些东西全被他变卖还了家里的债务，为此也还得感谢你才是。然而旁边的王琴一点不怂的道，陈洛，你什么意思？送出去的礼还想拿回来？那些东西不是你死皮赖脸求我们家如烟收下的吗？而且什么叫不答应就得你？意思是收下了就得答应你的追求是吗？真是笑死我了，收下就等于答应，你就算送几百几千万的礼物，我们家如烟照收不误，就是不答应你的追求怎么的？王琴说的振振有词，一时间把柳如烟也唬住了，当即有种醍醐灌顶。对啊，收下就等于答应吗？开什么玩笑？而你这边已经是忍无可忍了，毫不留情地甩了王琴一巴掌。周围原本吵闹的人群瞬间安静下来。陈洛，你干什么？柳如烟被吓了一跳，怎么也想不到你会突然给王琴一巴掌，在他的印象里，你就应该唯唯诺诺的，而被打的王琴满眼泪花，怒道，陈洛，这是我跟你没完，你给我等着，我会让你好看的。你当即冷笑道，
道，让我好看。王晴，你该不会忘了我的身价吧？我爸爸是这学校的校董，每年都给学校扣钱，就是校长见我都得客客气气的。我倒是要看看你怎么让我好看。此话一出，顿时让王晴和柳如烟两人脑海轰鸣。周围的吃瓜群众这时候也才知道，你的父亲是学校的校董，纷纷帮你说话。虽然一开始向着猪脚那边，但听到你的话后，顿时惊醒了过来。而你的话也让王晴哑口无言，一时间气势变得弱了许多，突然有些后悔自己没事找你撕破脸皮。我说完又继续冷笑道：王晴，我好像想起来你家是开早餐店的吧？那从今天开始，我就派人专门去你家店门口盯着，只要有客人来买，我就让人给他们双倍的钱，让他们去隔壁摊点买。我倒要看看你家早餐店在没有收入的情况下能撑多久。此话一出，顿时让周围的学生们震惊。有钱就是爽，我突然想多走几步路去他家，这样不但能吃到早餐，还能多赚一天的早餐钱。王晴的脸色更是变了又变，他完全没想到事情会闹得这么大。这要是真按你说法去做，恐怕不到1个月，家里的早餐店就得倒闭。意识到这点后，王晴瞬间慌了，刚才对你那一巴掌的怨恨也直接没了，急忙开口道：那个陈洛，我错了，我求你别这么做，你让我做什么都行，只要你不去搞我爸妈的早餐店，我给你下跪磕头了。王晴终究只是个普通人，他只不过是欺负你惯了，才忽略你大少爷的身价。原本你不想惹事的，可既然惹了，那也不怕事。你没有回答王晴，只是冰冷地看着他，想让我不去搞你爸妈的早餐店，没门！你刚才那嚣张的气势呢？还让一定要付柳如烟的学费和生活费，完了！然而让更加惊讶的是柳如烟的脑回路，她站起身缓缓说道：陈洛，我警告你，你要是真这么做了，伤了王晴的心，我这辈子都不会和你说话的，我再也不会让你给我带早餐，我是认真的。如果是之前的原主柳如烟，这招绝对有用，但此时的身体灵魂是你，你憋不住的笑道：此话当真？太好了，双喜临门！这柳如烟不纠缠，你高兴都来不及。然而看着你这么开心，柳如烟的表情一下子尴尬起来。此时的柳如烟还没反应过来，这是什么情况？陈洛，你脑子坏了吗？没听清我说毕业就再也不联系了呀？怎么还高兴起来？不信邪的再次开口道：陈洛，你再这样，我真的一辈子也不会理你了。你听清楚了没？我说的是一辈子。你此时有些不耐烦的道：不用喊得那么大声，我听着呢，你得说话算数啊！我支持你这辈子，千万别再来找我了，也别再和我说话了。就这样，你平静的说完后，看了王晴一眼，但并没有理他，这让在一旁的王晴急了：别走，陈洛，你不会真去搞我爸妈的店吧？你不许去，我求求你了，我错了。刚才他还在幻想着柳如烟的话能起到作用，结果没想到你居然这么绝情，一下子上前抱着你的大腿。你冷漠的开口道：松手！不，我不松，除非你答应我不去搞我家的早餐铺。此时的王晴有些硬气的认为这招能有用。就在这个时候，猪脚从人群中走来，柳如烟两人见到猪脚顿时眼睛一亮，王晴更是瞬间撒手朝猪脚陆丰跑去。只见陆丰脸上挂着笑容开口道：王晴，你不用怕，就让他骚扰去吧，这件事我会帮到底的。陆丰此话一出，仿佛让王晴的人生瞬间点燃了希望，一脸崇拜的道：太好了，陆丰哥哥，那我就全靠你了。说完立刻转头，一脸怨恨的盯着你，内心暗骂：校董了不起啊，有钱了不起啊，有我陆丰哥哥在，你陈洛是翻不起什么浪花的。而一旁的柳如烟也凑上前说道：陆丰，你想到办法了吗？陈洛家可是很有钱的，要不然就让我再去和他说一下吧。柳如烟一脸担心着你会盯陆丰上，而此时的陆丰一脸自信，这主要源于他刚才绑定了系统，并发布了一个任务，去王晴家学习做早餐，学个几天就能获得大师级早餐厨艺。到那个时候，他相信做出来的早餐肯定能让那些吃客放弃多赚一份早餐钱也要来王晴家吃。就在陆丰说完话后，你直接走了回来，冷静地对着陆丰道：王晴的事你管了？那太好了，那柳如烟欠我的那些钱你也帮忙一起还了吧。此话一出，顿时让王晴和柳如烟的脸色变了，同时陆丰也一时间不知该怎么回答，脸上满是尴尬。而他也是刚刚获得系统，口袋里压根就没多少钱。柳如烟欠你什么钱？你之前那些不是自愿给的吗？陆丰有些心虚的说道。其实他自己也明白，柳如烟收了原主那么多礼物，结果原主连手都没牵过。你满脸高兴的道：大部分礼物是我自愿的，但柳如烟有主动找我借过几次钱，也不多，就10几万而已。既然你愿意帮王晴的忙，那我相信你肯定也乐意帮柳如烟还钱。陆丰听完你说的话，忍不住对柳如烟问道：这是真的吗？一旁的柳如烟脸上也是露出尴尬神色，因为他还真向你借过钱，只因家里一亲戚出车祸急需一笔钱，而那亲戚对柳如烟家非常的好，在没有办法的情况下，柳如烟鼓起勇气找原主借钱，原主也是很爽快的把钱借给了柳如烟。柳如烟原以为你不会在意的，他也渐渐的给忘了，不曾想现在又提了出来。而陆丰看到柳如烟满脸委屈的模样，当即正义感爆棚，不就是10几万吗？我有系统怕个毛！当下立刻说道：好，柳如烟的钱我帮他还。此言一出，陆丰的形象一下子在柳如烟心里高大了起来。此时你不知从哪里找来了纸和笔，伸向了猪脚陆丰，他有些惊愕的不知你伸过纸笔过来干嘛。你冷漠的回应：既然你答应帮他还，那再写一张欠条不过分吧？陆丰一脸为难的最终还是写了。你站在一旁的说道：日期呢？日期不写，那你打算多久还我？2个月够不够？这时的王晴不乐意了，立刻站出来对道：陈洛，你不要太过分了，我们都是大学生，2个月你让陆丰哥哥上哪去凑？你分明就是故意的！你强忍着再给他一巴掌的冲动，冷声道：这钱是柳如烟借了我2年之久，我都没给你们算利息，照你这意思是还要等个几10年才还了？既然答应要写欠条，那这次直接把日期给写上，我已经对你们很客气了，要不然我现在就可以让你们还钱。你的话一下子让王晴哑口无言，他也不敢再说什么，生怕你现在就让陆丰还钱。此时的陆丰也想好了对策，他坚信自己依靠系统的强大，足以2个月内筹到10几万，一脸平静的回应道：行，2个月就2个月。你看着这2个人犯花痴一阵无语，拿完欠条转身就走，生怕他们会拉低的你的脑回路。陆丰见到你离开有些松了口气，他本想站出来嘲讽你，好让你出手，但想你竟然那么沉得住气。此时的柳如烟忍不住的开口：陆丰哥哥，你不要那么辛苦，我等会找陈洛谈谈，让他直接免去那10几万，这样你就不用还他钱了。可身为猪脚的陆丰怎么会让女主主动去
去找反派呢？立刻说道：“不用了，如烟妹妹，你放心吧，我会搞定的。”他可接受不了心爱的女人和那些反派再有半点瓜葛，似乎察觉到陆枫有些生气，当即乖巧的点点头：“好，我相信你，陆枫哥哥，你说什么我都听你的。”这可爱的模样则是吸引了陆枫目光。当然了，要是你在场，恐怕白眼都能翻上天。很快，你和柳如烟分手的事情传遍了整个大学，纷纷说柳如烟现在肯定后悔，本来想吊着你的，没想到你会直接撒手不管。当王晴听到了这些传言，直接对了上去：“什么叫柳如烟后悔？我告诉你们，我们家如烟一点都不后悔。陈洛和柳如烟分手，我们家如烟高兴都来不及呢。此时全校都收到你的宴会邀请，你直接包下整个玫瑰酒吧，让大家尽情的 happy。当然，这里面是没陆枫、柳如烟和王晴等人。他们得知此事后，个个愤愤不已。特别是柳如烟，以前她过生日时，原主也是这样给她包下整个会场，并且当天的生日蛋糕足足有7层，价值几万，还给她定制礼服，把她打扮成公主一样。突然，柳如烟的手机响起，柳如烟打开一看，是陆枫发来的消息：“如烟，你今晚有时间吗？我请你吃饭，一起去吃炒面怎么样？”一旁王晴羡慕道：“哇，如烟你也太幸福了，陆枫哥哥请你吃炒面，哎，你还在犹豫什么？你要是不去，我可去。”此时柳如烟的脑海想到你和那么多帅哥美女在酒吧里嗨着，而自己却要顶着热气和陆枫在路边摊吃炒面，怎么想都感觉有点不太对。傍晚，你坐着劳斯莱斯库里南去往天上人间。天上人间坐落于本市最繁华的路段，这里有热闹的广场和昂贵的酒楼，也有热闹的路边摊，可以说无论是谁都能找到属于自己的位置。而有趣的是，当你的车开过去时，许多人惊呼，而正坐在路边摊里的柳如烟，自然也是一眼看到了那辆他之前坐过的库里南。陆枫也顺着柳如烟的目光看了过去，自然也知晓里面坐的是谁。当车直接开进天上人间时，这不看还好，一看顿时就觉得面前的炒面索然无味，只因原主以前经常带他去。而坐一旁的王晴丝毫不羡慕，反而还嘲讽道：“有钱人真是傻子，人均上万的菜都去吃，他们难道不知道1万块可以让他们吃大半年吗？真是败家子。”柳如烟听了莫名有些无语，他也明白旁边的王晴不知道你究竟有多少钱，但一旁的陆枫察觉到柳如烟的情绪，放心吧，如烟妹妹，我以后一定也会带你去吃一次天上人间。柳如烟听到陆枫的承诺，心里也平衡了一点，对着陆枫微微一笑，心里想着你有什么好的，和陆枫哥哥比起来，你根本什么都不是。当你吃完走出酒楼，打算到附近逛逛时，突然感觉到一切都不真实，特别是看到外面热闹的人群和不断翻炒的小摊小贩，仿佛你还在地球，可你清楚的知道这里并不是地球。此世界虽然许多东西都类似，但这里没有短视频，没有奶茶等许多地球知名品牌，而这就是你的机会。虽然猪脚陆枫有系统，但你也丝毫不怂，前世的记忆以及对剧情的了解，都是你在这个世界的资本。根据原著剧情，猪脚陆枫第一次崛起就是他的系统发布的任务，让他去收购一栋烂尾的小洋楼，那位置偏僻加上烂尾，只需几十万就能拿下。可再过几个月，那个地方就会被划到学区房，烂尾楼从价格小几十万一下子暴涨到200万。正是通过系统前几个任务，让他赚到了不少本金。既然提前知道这些事，你当然不会让他们发生。那栋烂尾楼你会提前去收购，并且周边所有想卖房的人统统收购。既然要堵猪脚的路，那肯定得全部堵死。你可不想因为话多或者大意，然后被猪脚团反杀的存在。曾经原主还差点因为柳如烟跟家里闹翻，多次拒绝家里的帮助，现在想想就感觉无语。这时你正好路过一家奢侈品包包店，便想起了自己的大姐陈小云，她是非常喜欢这些名牌包包的。想着在原著中大姐对她帮助了非常多，便走进去给大姐买一个包包。正当你走过的时候，突然发现店铺的对面有一个炒面摊，摊上赫然是我们的猪脚陆枫、柳如烟和女舔狗王晴。这顿把你给逗乐了，就是原剧情中的这一幕。陆枫邀请柳如烟一起吃炒面，吃完后就去散步，然后离谱的一幕发生了，陆枫直接牵起了柳如烟的手，对此他还只是微微脸红，丝毫没有拒绝的意思。一想这点就你为原主来气，原主为了讨好柳如烟，直追了3年，结果最后连手都没有牵过，这才陆枫相认不到几天就开始牵手了。你内心不停的嘲讽一番，然后就直接不理向店铺走去。可炒面摊的3人就不淡定了，他们都做好了你过来挑事的准备。此时的柳如烟突然有种后悔的感觉，我为什么放着豪车不坐，美味佳肴不吃，非要来陪陆枫吃这路边摊？明明可以享受生活，却硬生生把自己的人生完成地狱难度。但一想到陆枫脑回路又不正常了，可即使是如此，柳如烟心中还是过不去。此时的你正在销售小姐姐倾慕的目光中，大手一挥道：“这个，还有这个包，都给我装起来！”你这种买包跟买菜一样的豪气，顿时吸引了几个柜员小姐姐，一个个人美声甜的想加你的联系方式，不过你都拒绝了。现在内心里只有女反派于幼薇。买完几个包包后，你转身就离开，随后又想起了其他几个姐姐，她们的礼物也不能落下。于是乎，你又逛了逛，到首饰店买个玉镯子给2姐，在 cos 店买个精美手办给3姐，去食品店买些精致糕点给4姐，最后去玩具店买一些酷炫的玩具给5姐。当你买完这些东西后，顿时有了更多的灵感，你发现玩具店并没有熟悉的变形金刚和奥特曼，这一下子又让你联想到许多知名影片和动漫，可以说你现在就是天胡开局。而另一边猪脚团3人的目光始终放在你身上，柳如烟看着你买的这些东西，突然有些疑惑了。这时一旁的王晴似乎看穿了烟的心思道：“如烟，你看我说什么来着吧？这陈洛已经有些坐不住了。”老王晴，你什么意思？柳如烟有些没反应过来，笨呐，你看陈洛这又买包又买手镯，这不是摆明想给你赔礼道歉吗？你忘了他以前也是这样送过你好多包包和首饰吗？王晴这话一出，柳如烟顿时有些惊醒了。对啊，以前陈洛就是这样送自己送礼物的。一想着内心隐隐有些激动，不过他也很快反应过来，知道陆枫还坐在旁边，于是连忙撇清关系道：“哼，他就算是给我赔礼道歉，我也不接受。他对我的好姐妹做那么过分的事，还让陆枫哥哥欠下几十万的巨款，我是不可能会原谅他的。”柳如烟一脸傲娇的说道。与此同时，陆枫也心中暗自发誓：“陈洛，你今日对我所做之事，日后我定然会加倍奉还的。”此时我们的猪脚已经把你当成了敌人。正当你提着各种礼物走出来时，女主校花柳如烟以为这
是你给他买的赔礼。结果他看见你，理都不理他一眼，转身离开，不由得感到愤怒。这些礼物居然不是买给我的，那是送给谁？难道这家伙已经爱上别人了？果然，陈洛是没法跟陆枫哥哥相比的。柳如烟心里顿时感觉不满，但同时内心深处又有一丝失落。此时的你正坐着库里南前往本市最高档的小区。当你走进家时，一个盘着头发的贵妇走了出来。小洛回来了呀，来，妈给你削个苹果吃。此人正是书中原主的母亲柳依。谢谢妈，我爸呢？你听完老妈的答复，便直接来到了陈天河的办公室。此时父亲正坐在沙发上看着报纸，见你走进来，开口道：“小洛回来了，有什么事吗？”你直接开口：“爸，我想找你拿点零花钱。”父亲陈天河顿时有些愣在原地，只因原主之前为了女主柳如烟跟家里大吵了一架，并说不需要家里的任何帮助，要自己白手起家。父亲连忙问道：“你这孩子之前不是说不用我们的钱吗？怎么现在遇到困难了？你要钱该不会还是为了那个叫柳如烟的女人吧？”可以说父亲陈天河对柳如烟是没有半点好感的，这倒不是看不起穷人，纯粹是你追了她3年，结果连手都没牵过，这不是让把你当傻子还能当什么？但你接下来的话瞬间让父亲愣住了。不是的吧？我已经决定不追柳如烟了，我找你拿钱是有其他事。此话一出，饶是以父亲的见识也忍不住张大嘴巴。而正送苹果来的母亲也听到这话，差点没拿稳苹果掉到地上，快步上前抓住你的胳膊，高兴的道：“小洛，你说的是真的吗？哎呀妈呀，我们家孩子终于开窍了，老祖宗显灵了！”情绪激动的更是走到墙边开始烧香了。这一幕可把你给看傻了，根本就没想到原主会把二老整个过继了。父亲更是连连说话，哈哈哈，我家小洛终于不再那么病情了。好，你要多少钱？爸爸都给你。100万够不够？父亲陈天河不等你回答就率先开口，这话则把你吓得不轻。有钱人就是好，随便一给就上百万。你也清楚以自己家的底蕴，给自己100万就相当于普通人给自己孩子100块钱差不多。不过你想了想，还是觉得有件事得跟父母说一下。那个老爸呀，我虽然不追柳如烟了，但我现在想追另一个孩子。这话一出，父母的表情立刻变了。父亲一脸委屈的道：“儿啊，你不会刚舔完柳如烟，现在就要舔别的女孩了吧？只要那个女孩不像柳如烟那么吊着，爸爸都支持你。”然后你的话又让父亲陈天河震惊了。老爸，我想追的女孩是于幼薇。于幼薇，父亲愣了下，他总觉得这名字好像有点眼熟。片刻后反应过来，于幼薇，你说的是那个于氏集团董事长于小虎的女儿？就是她。你满脸高兴的道。现在你一想起于幼薇在书中描述为自己做的那些事，就有些激动。可以说于幼薇就是你命中注定的妻子。而父母听闻这话，更是激动的不行。太好了！父亲喊完，也跟着母亲跑到墙边一起烧香。老祖宗显灵了，我儿子终于出息了。你看着老两口这一番操作，顿时无语。儿子，爸爸支持你。虽然说咱家比不上于氏集团，可老爸觉得那个于幼薇肯定比柳如烟好，就算失败也没关系的。老爸直接给你转1000万，你自己好好合计合计，大胆的去追吧。父亲陈天河鼓励着你。很快，父亲也把这消息发到家族群里。各位重磅消息，小洛已经决定放弃柳如烟了。一时间群里立刻热闹起来，纷纷在群里说不容易啊，我们家小洛终于开窍了。说完，个个在群里给你发了好几个大红包，你也淡定的接受了，一共10万。半小时后，手机突然收到银行转账提醒，你看着卡上的1000多万，再一次感受到有钱的快乐。你告别了父母，再度出现在街上，想着既然身为反派，那肯定是要打压男主的。想着这个时候男主应该是去王晴家做早餐任务去了，你自然不会那么简单的让他成功，于是便吩咐熊大、熊二两兄弟去办。熊大听完你的计划后，点了点头道：“放心吧，洛哥，我保证那早餐铺之后的每天都不会有一个人去的。记住了，不过你们千万不要用暴力，拿钱办事就行。”你再一次吩咐道：“毕竟你现在什么都不多，就钱多。”次日一大早，你买好了早餐，准备去教室。而昨天柳如烟和陆枫一起逛街的事也传遍了整个学校，可以说学校整个上午同学们个个激烈的讨论着。突然，你拎着热腾腾的早餐走进来，一时间众人有些惊讶，以为你还在给柳如烟带早餐。而坐在角落的女反派于幼薇看到这一幕，眼里充满了失落的情绪，内心感叹这家伙还是一如既往的痴情，一双明眸的大眼睛盯着你的脑袋看。而柳如烟看到这一幕，脸上竟然不由自主地露出笑容。太好了，陈洛没有放弃我。柳如烟打心里高兴，差点想主动迎上去接你手里的早餐。当你经过他身边时，柳如烟嘴巴都微微张着，谢谢2字差点就出口了。可你直接从他身边走过，根本没有半点停留。一时间整个教室的同学都震惊了。当看到你直接来到于幼薇身边时，在于幼薇瞪大的目光中，你笑嘻嘻将手中的早餐递了过去。于幼薇同学，这是我给你带的早餐，趁热吃吧。瞬间于幼薇心跳加快，她简直不敢相信这是真的。而原本嘈杂的教室一下子安静了下来，他们做梦都没想到，你今天的早餐居然不是给柳如烟带的，而是给于幼薇的。此时的柳如烟看着你的早餐居然不是给自己，脑海中一下子闪过无数画面，那都是你给她送早餐的场景。这一下子不追了，瞬间让她受不了，眼中突然有泪水在打转。于幼薇一脸震惊的看着你，不敢相信自己暗恋了3年的男人居然会给自己送早餐，试探性的问了一句：“陈洛同学，这份早餐是给我的吗？”而你直接把早餐放在他面前，然后坐在了于幼薇旁边。这一番操作令于幼薇不敢相信这都是真的，一脸害羞的道：“谢谢你，陈洛同学。”这般景象要是让熟悉于幼薇的闺蜜看到，瞬间会惊掉下巴。毕竟以于幼薇那火辣的性格，妥妥的就是女王范。可现在她在你面前乖巧的像一只小猫咪，你也不敢相信的看着这一切。只因你在原书中知道于幼薇火辣的性格，最终于幼薇感觉你的目光太过火辣，小心翼翼的问道：“怎么了，陈洛同学？”你看着此时于幼薇哪里还有半点女反派的样子，满脸笑容说道：“没什么，我只是觉得你吃东西的样子好可爱。”一瞬间，于幼薇的脸红得像火影里的雏田一般。很快1天的时间过去了，你突然开口道：“于幼薇同学，今晚有时间吗？我想请你吃个饭。”于幼薇愣了，吃饭？为什么？于幼薇此时还没搞清楚你到底是什么意思。我有些题目不懂，想着请教你一下，有时间吗？你很自然的找了个理由。原来是这样，我当然有了，不过请客的话还是我请你，毕竟今天你还给我带早餐。谢谢你，陈洛，我很开心。于幼薇开心的道。你继续说道：“没事，另外除了有一
些学习上的问题，我还有些事想找你聊聊。于有为闻言一愣，不知你找他还有啥事，不过最终还是答应了。当晚你在高档酒楼里开了个大包厢，此时于有为坐在包厢里有些紧张，他不知道你要和他说什么事。要是学习上的问题，他倒是不介意，可要是其他的，他就拿捏不准了。而你的目的很正经，就是打算带着于右一起起飞。是的，你准备拉着于右威一起将郊区的地买了个下来，就是将来男主要买的那块。你直接开口道：“于右威同学，我得到一个内部消息，说本市地某块地不久将要划分成学区房，我想拉你和我一起投资，不知道你有没有兴趣？”听完你说的话，于右威莫名有些松了口气。刚才他还以为你想跟他谈柳如烟的事，但既然是钱的事，于右威立刻露出笑容。当然了，陈洛同学，你想让我投多少？你不敢相信于右威这么简单的答应，开口道：“我打算投1000万，不知于右威同学你能投多少？”不曾想于右威的话直接让你震惊。既然是陈洛同学的消息，那我就把我的零花钱全部投进去。你疑惑地问道：“全部吗？是多少呢？”于右威露出甜美的笑容道：“就5000万，都交给你吧。”陈洛同学，你来操作我很相信。此时的你被震惊一时不知说什么。要知道你自己的这1000万，还是老爸得知自己追于右威才给的。于是乎，你真想把原主拉出来问下，放着这么好的女孩不要，非得死磕那柳如烟，有意思吗？绑富婆她不香。你看着于右威那甜美的笑容，内心也愈发坚定。于右威同学，你这么信任我呀？你有种受宠若惊的道。当然了，反正就算亏了也没关系啊，你要是不够我再给你拿。于右威的话让你更加震惊，这女反派也太香了吧？不对，这哪里是什么女反派，这根本就是你的白月光。你直接举杯道：“够了够了，谢谢你于右威同学，我相信这次我们一定会大赚一笔的。”虽然你们俩这一餐都吃得很开心，期间你们也聊了许多，于右威也终于展现出他那大姐大的一面。陈洛同学，你放心，以后要是被人欺负了，你来找我，我会帮你摆平的。我于右威可不是吃素的，要不你直接当我小弟吧。此时的于右威脑海中偶尔会闪过你是不是在演戏，又或者你真的纯粹是找他投资，但这对他来说都无所谓，能和你一起吃饭就已经心满意足了。于是于右威便邀请你一起打起游戏来了。你上手试玩了下，根本就不难，但于右威却玩不太明白。你大概知道这就是所谓的人菜瘾还大。见你轻松的打通了好几关，看得于右威一阵惊呼：“哇，陈洛同学你好厉害啊！你不是第一次玩这游戏吗？”“是啊，第一次玩轻松通关。”你露出一抹装逼的笑容道。他也十分配合的道：“好棒啊！”而你很快的继续说道：“于右威同学，要是我自己研发一款游戏，你觉得怎么样？你先前就想过很多，现在所在世界根本就没有前世地球那些火爆的游戏，例如王者、吃鸡，还有那些手机游戏。就算自己不懂编程，但自己的吴姐陈婉婷懂，她还是业内的编程大佬。”而于右威听到你说的话，眼中的光芒愈发明亮。“陈洛同学，你说什么？你打算自己研发游戏吗？太厉害了，我可以加入吗？干什么都行，只让我投资也可以。”此时于右威眼中好像真的有星星，一脸期待。你也是这个时候才知道，这小富婆于右威还是个游戏控。你答应了她的之后，两人没吃多久便各回个家。而你离开酒楼时，掏出手机给吴姐陈婉婷发去了消息：“姐，你在吗？我有件事想请你帮忙。”某豪华电竞房里，地头上戴2个蝴蝶结，穿着宽松衣服，一双纤细大腿裸露在外的短发少女，拿起手机看了一眼，回道：“在呢，有什么事？”“姐，我想让你帮我做个游戏。”吴姐陈婉婷愣个愣：“小洛，你要我帮你做个游戏？突然想这个干嘛？”你继续道：“我发现于右威同学喜好玩游戏，所以老姐你懂的。”陈婉婷沉默了一会道：“老姐很懂。”当你搞定吴姐时，突然一条好友申请弹了出来，是柳如烟。你顿时懵了，思索片刻，还是通过了柳如烟的申请。加完好友后，柳如烟发来的第一句话就是：“陈洛，你和那于右威到底什么关系？”然而你平静的回答：“朋友关系”，便关掉了手机。这时的柳如烟急了：“朋友关系？那你还带他去高档酒楼吃饭？你们的关系有那么好吗？”“陈洛，你说话呀，你人呢？”可以说柳如烟当你不舔他时，他感觉自己的世界仿佛一下子变了。看着手机你一直没有回复，他是越想越烦躁，甚至到最后还主动要请你吃饭。可消息发出去这么久，你依旧没有回应，赌气的将手机一扔，不再想这件事了。次日一早，你醒来看着手机的未读消息26条，瞬间傻了，想不明白都分手了，柳如烟还给自己发这么多消息，但你没有第一时间点开，而是点开了于右威的对话框。“早上好，于右威同学。”对方立刻回了道消息：“早上好呀，陈洛同学。”并带了一个吐舌的俏皮表情包。你的脸上顿时露出笑容，随后你才点开柳如烟的对话框，看完后内心毫无波动，只是回了一句：“没时间。”而刚睡醒的柳如烟听到手机震动，立马拿起来看，发现是陆枫发来的早安。不知为什么，内心有些失落，但还是回了一句：“早啊，陆枫哥哥。”突然你的消息跳了出来，柳如烟看到你的名字，心跳突然加快。可当他又看清你回的消息时，内心直接凉了半截，突然开始委屈来了，想不明白自己都主动邀请你吃饭了，居然还说没时间，想着是不是自己之前做的太过了，于是主动去超市买了条黑丝，想着我要是这样穿着去邀请你，这下应该会同意吧。可惜柳如烟的这招还没使出，就被陆枫的攻势下又服软了。如烟妹妹，我今天要去帮王晴家解决麻烦，你放心吧，不会有什么事的。你欠陈洛的10几万，我肯定会很快帮你还上的。看着陆枫发的消息，柳如烟愣在原地，又一次被陆枫的魅力给迷信了。很快陆枫就去王晴家里帮忙了，剧情也按设定的一样，唯独出现的变故就是你安排的熊大和熊二两兄弟的出现，他们也按着你的方法实行。很快王晴家的早餐店没有一个人，当王晴的父母知道是得罪你时，王晴母亲差点晕了过去。这时的陆枫站了出来，并解释了当时的情况。就在王晴父母差点拉王晴之道歉时，陆枫站了出来说：“只要叔叔阿姨教我做早餐，你们家的问题就根本不是问题。”于是当男主完成系统发的新手任务，也成功领取了大师级厨艺，王晴家里又自信了起来，并直接打出今天免费的招牌。可令他们没想到的是，你的2个小弟直接喊了一群小混混，直接在王晴早餐店的对面竖了一个招牌，凡是不买王家早餐的人都可以到这领钱，还可以参与抽奖，气得王晴父母才差点住院。最终猪脚陆枫出了一个注意，那就是倒贴，请客人
过来吃并倒贴钱。此时你也收到了熊大熊二的消息，洛哥，我们按你的指示，已经让王家店铺好几天没一个客人了，不过5万块也花的差不多了。好，我知道了，做得不错，我再给你们转50万。说完就直接拿出手机转账。而王家店铺从一开始的免费到倒贴10块、20块甚至50块，还是没有一个顾客。此时陆枫突然想到柳如烟是校花，便想利用柳如烟来帮他破局。柳如烟知道后，立刻给陆枫发个一个消息，没事的，陆枫哥哥，这件事就交给我。陆枫闻言内心一喜，便下一秒又反应过来，处理如烟妹妹怎么处理？她难道是要去找陈洛？不行，绝对不行。随后立刻给柳如烟发了数条消息，让她不要去找陈洛。可柳如烟根本就没有理会，下完课就跑回宿舍，换上了她前几天买的黑丝，还配上 JK 短裙，化好了妆，直接出门找你了。当她出宿舍后，学校里的同学们无论男女全都看呆了。当知道你所在的位置时，便赶了过去。当看到你穿着衬衫依靠在栏杆上，好像在等谁一样，正准备上前时，突然一辆红色跑车从远处驶来。只见于幼薇一身漂亮的打扮从车上下来。这时你和于幼薇聊天时，突然看到柳如烟站在于幼薇后面。此时柳如烟鼓起勇气站在你面前道：“陈洛，我找你有点事，你能过来一下吗？”你愣了一下，回道：“有什么事就在这说吧。”陈洛，关于王晴家店铺的事，我替他向你道歉，你能不能不要再让人去弄他们家，就当是给我个面子好吗？而于幼薇此时也好奇你们说的店铺是什么事，而你对于柳如烟的请求直接拒绝了，是他先来惹我的。那天他趾高气扬的态度，你不会忘了吧？他可是非逼着我给你花，还说不给不行。柳如烟一听这话，立刻有些急了，可我都已经替他向你道歉了呀，难道这还不够？此时的柳如烟觉得十分委屈，一旁的于幼薇听了，则有些要翻白眼。她觉得同为女人，柳如烟的脑回路怎么这么清奇？同样你听了这话，也是一脸懵逼，多么熟悉的话语啊！我都已经道歉了，你还想怎么样？呵呵，道歉有用的话，还要警察干什么？你在内心冷笑，但这时候你的气也确实出的差不多了。看着柳如烟这般楚楚可怜的模样，你脑海中有了更多想法。不过还不等你开口，忽然柳如烟再度开口道，像是下定了某种决心。好吧，陈洛，那我答应与你约会，这样总行了吧？一时间诸多同学全都惊在原地，我没听错吧？于大校花主动说要和陈少约会，周边的同学们全都对你表示羡慕的不行。然而让众人更加震惊的是，你微微一笑，平静说道：“不行，我为什么要和你约会？没兴趣哈，你还是找别人吧。”此时柳如烟大脑轰鸣，片刻后才反应过来，你拒绝了他。陈洛，你什么意思？明明那么喜欢我，我都同意要和你约会了呀。柳如烟此时急得发懵，根本就不想你会拒绝他。你冷淡的道：“你同意要和我约会，我就得和你约会吗？这哪来的道理？好了，你要是没事别打扰我和于幼薇同学。”话音刚落，柳如烟宛如被晴天霹雳了一般，不相信这是真的，顿时委屈的哭泣。一旁的于幼薇则是内心暗喜，她不由想到，难道陈洛同学真的放弃了柳如烟？而这时的柳如烟似乎还不死心，继续道：“陈洛，你过来，我要单独和你谈谈。”柳如烟的语气依旧是高高在上，而你听了则是有些心累的不行。这女人有毒吧？你已经尽力在克制破口大骂的冲动。突然一旁的于幼薇看不下去了，挡在你身前冷声道：“喂，你听不懂话吗？陈洛同学让你别打扰我们，你还继续纠缠是什么意思？你要是不想走你，我不介意帮一帮你。”看到这一幕的你心里窃喜，这就是女反派于幼薇的气场吗？果然牛。而柳如烟听到于幼薇这般恐吓，也是愣了下，但她很聪明的用一种楚楚可怜的目光看向你，仿佛在说：“陈洛，你听到了吗？这女人威胁我，你快帮我说说话呀！”这时候的于幼薇也有些小紧张，她是实在看不下去才出言呵止，可她很清楚你对柳如烟的感情，要是你因此生气，她觉得自己就得不偿失了。然而令她没想到的是，你直接说道：“你还站着干什么？于幼薇同学的话你没听到吗？”这一刻，你和于幼薇活脱脱是两个反派的嘴脸。柳如烟一个人根本就招架不住，要不是周围还有其他同学在场，恐怕她都要哭出来了。柳如烟内心委屈的不行，但也没脸继续纠缠，转身打算离开。于幼薇内心则充满惊奇，陈洛同学竟然支持我这样做，太好了！于幼薇松了口气，这时想起了你刚才和柳如烟说早餐铺的事情，忍不住道：“陈洛，你说的那早餐铺是什么呀？”你也没丝毫隐瞒，将自己的这些操作告知了于幼薇。于幼薇听完立刻直接笑出了声，哈哈，陈洛同学，你这招真是太绝了，对待那种女人就应该这样。于幼薇丝毫不客气地嘲讽着王晴，要是她来做，王晴的下场肯定更糟，毕竟于幼薇手下可是有一支打手团队。原本打算离开的柳如烟，听到你和于幼薇说起了此事，她一咬牙转头说道：“陈洛，你要我怎么做才能放过王晴他们一家？要知道他可以向陆枫承诺过。”你则走上前说了一句让柳如烟震颤的话：“想要我放过王晴也可以，你让陆枫跪下来跟我道歉，我就放他们一马。”此话一出，柳如烟更是感觉有些惶恐，她还是第一次见到你有如此的压迫感，更慌的是她不敢反驳你。要是按照之前的设定，这时候柳如烟绝对气势汹汹说道：“让陆枫哥哥给你跪下，你想的太天真了吧？”然而不知道是迫于我的压迫感，还是想挽回你，居然鬼使神差的答应了。只听到木讷也害怕的小心翼翼回答道：“好的，我会尝试和陆枫哥哥说一下。那陈洛，你要记得遵守你的诺言了。”说这话的柳如烟更是楚楚动人的模样，让周围的同学心动不已。奈何你站在这里，他们可不敢去触怒你陈少的眉头。此时你也没再对柳如烟做出任何过激的行为，只是转头和于幼薇一起离开。柳如烟看着你离开的背影，想要叫住你，可不知说些什么。此时不知道为什么在柳如烟心里，你的地位似乎不知不觉中超过了主角陆枫。另一边王家早餐铺里的陆枫正焦急地等待着柳如烟的回信，他一想到柳如烟和你在一起交流，就有种被绿的感觉。就在这时，陆枫的手机响了，看到是柳如烟发来的，顿时脸上露出笑容。可当他看到消息内容后，脸上的笑容瞬间凝固。陆枫哥哥，你能给陈洛下跪道歉吗？这样陈洛就会愿意放过王晴一家。你放心，陈洛已经答应我了，所以你可以帮忙吗？柳如烟以一种卑微的语气说出了让陆枫很暴怒的话，然而并没有对柳如烟有半点埋怨，反而把原因全算在你身上。这肯定是你的阴谋，让柳如烟遭受如此委屈。于是很正气凛然地回道：“如烟妹妹，你别担心，这件事情我会处理好。给他陈洛下跪不是我的风格。”陆枫的话让
让柳如烟回过神来，看着你离开。柳如烟恍然惊醒，我这是在干嘛？我居然想让陆枫哥哥给陈洛下跪，怎么会有这种想法呢？于是柳如烟对陆枫的恋爱脑又回来了，立刻给你发了条消息：陈洛，我最后再问你一遍，你要不要放过王晴？你要是再纠缠下去，我陆枫哥哥不会轻饶你的。当你看到柳如烟发的消息，直接傻在原地，这家伙该不会是疯了吧？你已经决定要打压陆枫了，就不可能让陆枫有崛起的机会。而且于右威也听了这件事后，当即表示他也要插一手。陈洛同学，这么好玩的事怎么能少得了我呢？于右威脸上露出狡黠的笑容，于是两个反派在这时一拍即合。下一秒，于右威的一句话让你激动，于右威红着脸道：陈洛同学，你真的对那柳如烟没感觉了吗？我看那柳如烟今天的打扮很漂亮啊。于右威试探着你想知道答案，没感觉了，那种女人不值得我再去浪费时间。你想起书中设定的原主，可是对柳如烟百依百顺，结果到最后害得自身家破人亡。面你这番话落在于右威耳朵里，他别提有多高兴了。至于柳如烟那里，你直接回了一条是吗？那我倒是乐意等着了。你的话把柳如烟气得直接关掉了手机，而你这边收到了于右威5000万转账，当即决定把郊区周边的房子全买下来。而王晴家早餐店虽然有柳如烟这个校花的吸引，但依旧没什么人来吃陆枫的早餐。带他们出去定睛一看，全部傻眼了，因为他们看到你派来的那些人在他们对面摊子上竖了一个牌子，20倍、50倍，甚至100倍抽奖，这直接让王晴父母绝望了。最终在你的财力下，陆枫这位主角第一次败下阵来，而王晴父母严厉的让王晴去道歉。王晴迫于无奈的找到了你，而主角陆枫则暗暗发誓：陈洛，你给我等着，我不会这样算了的。他相信自己有系统一定能打败你的。突然一道系统音在陆枫脑海里响起：主线任务，请宿主找到陈若雪并一起研发一款小游戏。任务奖励10万元与编程精通技能。支线任务，请宿主捏一下陈若雪的脸。任务奖励宿主更多计算机入门知识。听着脑海中不断跳出来的系统任务，陆枫脸上笑容也随之显现出来，此时恨不得就去找陈若雪。而你这边对于王晴的道歉是一点也不接受。陈洛，对不起，我错了，你能原谅我吗？你现在说道歉已经晚上，我还有很多时间陪你慢慢玩。你一副反派的嘴脸说道。王晴顿时心中充满绝望，下一秒他做出了一个令你都震惊的举措。你看到王晴竟然开始脱衣服，有些傻眼，连忙说道：你干嘛呀？王晴流着眼泪哭道：陈洛，我把我赔给你，只希望你能放过我们家。这下子你才感受到大少爷确实不一般。不过你对王晴没有丝毫兴趣，你直接将他衣服拉起来，冷漠道：你不用在我面前演戏，你给我就得要吗？之前你那嚣张的劲去哪里了？你继续在王晴伤口上撒盐。此时王晴的自尊早就没了。原本按照剧情，主角陆枫应该帮王晴守住了，可现在陆枫彻底败了。王晴只能说道：对不起，我说错话了，当时的我糊涂。你对柳如烟是真的好，是如烟不知道珍惜。你看着主角一方的王晴跪在地上，哭着向自己道歉，你还是很开心的。当然你没有继续为难王晴，这次就放他一条生路。你相信以后王晴怕是再也不敢和自己唱反调了。王晴这边也是愣住了。当你把他的衣服拉起来时，王晴是满脸震惊，他以为你会对送上门的美女不可能不要，结果没想到你居然还是正人君子。至此王晴彻底对你改观了，并内心深处还莫名对你多了一丝好感。回想着这些天发生的事情，王晴彻底蒙圈了，他不明白自己怎么会成为这样的人。最后王晴也对陆枫的感情也变得平淡了许多。就在这时，王晴忽然停住脚步，因为他看到陆枫和另一个女生肩并肩的走路，这要是在之前肯定会上前打招呼：陆枫哥哥，这要巧啊，在这里碰到你。但现在王晴心中只觉得无尽的恶心。这陆枫和陈若雪约会，他不是喜欢柳如烟吗？顿时王晴的三观也有些崩了。对于他来说，陆枫就是他的白月光，不知怎地居然就将这一幕给拍了下来，发给下了柳如烟。如烟，你快看，这陆枫居然和别的女人散步。让他没想到的是，柳如烟那边回的信，这有什么？王晴，像陆枫哥哥那么优秀的男人，身边会有别的女人很正常啊。看着柳如烟的回答，王晴整个人麻了。这件事过后，你每天的生活都很惬意，而你也将陆枫系统发布收购的房子也提前收了。买完房回到学校，这时于右威发来信息：怎么样呀，陈洛弟弟，你的投资完成了吗？你脸上露出笑容。当然了，于右威，那晚上我请你吃饭。好啊，晚上见。你答应了下来。虽然这段时间你们相处的十分不错，但你知道想追于右威的话不是那么简单的。当然晚你和于右威聊天中，并对他说这次出行还收购了一家酒吧。于右威摆了摆不在意道：没事，钱不够我还有。而另一边主角陆枫又收到系统任务，令他前往酒吧与老板娘徐梦欢相谈。可他不知道的是，这个酒吧也被你提前收购了，并和老板娘签字了协议，在1年内老板娘的所有资金只能用于自身，不得外用。此时的陆枫刚把陈若雪送回去，便给柳如烟发了消息：如烟妹妹，你在干嘛？我想你了。柳如烟看到陆枫发的来消息，立刻下意识露出笑容。可当他准备回复时，不知怎地想起了王晴给他发的照片，突然有些恍然大悟。这陆枫前脚刚撩完那女人，后脚又说想我了，这是我印象中的那个陆枫哥哥吗？此时的柳如烟懵了，他觉得自己就算再普通，也不至于廉价到这种地步吧。片刻后，就将手机关闭，不再去想这件事。而你这边跟于右威说到你在酒吧拒绝美女老板娘邀请一事，于右威满脸惊喜：陈洛同学，你不会真拒绝了那位性感的老板娘吧？是啊，怎么了？于右威同学，没什么。于右威内心喜悦，便也不好意思说出来。你则笑道：难道于右威同学也想请我喝一杯，可以吗？于右威再度有些羞涩：当然可以了，就今晚我请客，正好庆祝一下我买下酒吧这件事。听到这话，于右威立马就来劲了：什么叫你请客？你可是我小弟，姐姐怎么会让你给钱呢？姐姐买单。你顿时有些无奈道：右威，我这买酒吧的1000万就是你给我的，你就让我请你一次？不行，只要有我在，就不会让你花钱。我是你大姐，听我的。难道你觉得姐姐请不起你是吗？于右威突然鼓起嘴巴，做出一种生气的但又是萌萌哒的表情，令你当场看呆了。看到你直勾勾盯着自己看，于右威脸颊上立刻浮现出2抹红晕。好吧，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你笑道，没有再坚持。而此时的陆枫正赶往梦幻酒吧，当他得知你花1000万收购了，顿时有些傻眼，以为你花这么多是为了老板娘。可一想这任务是系统发布的，
不可能会害自己，还是自信满满来到梦幻酒吧。此时的老板娘是徐梦欢，因为交接手续还没完，你也并不着急。当主角陆枫来到酒吧时，徐梦欢很热情地说道：“欢迎光临，请问要喝点什么？”而陆枫看到徐梦欢第一眼，那眼神立刻就亮了，一杯鸡尾酒，谢谢。陆枫露出标志性的男主笑容，在原著中，光陆枫这一笑就差点让徐梦欢这等女神失神，可不为什么。徐梦欢只是看了陆枫一眼，并没有在意，直接将酒调好递给陆枫，35元，谢谢。此时徐梦欢的脑子里想的都是你承诺，对这主角陆枫没有半点感觉。陆枫有些愣了，但并不在意，坐下来直接说道：“老板娘，你不打算请我喝一杯吗？”听到陆枫的话，徐梦欢当场猛圈：“请你喝一杯？你有毒吧？我认识你吗？来我店里喝酒还想让我请客？你是来砸场子的吧？要是连几十块都没有，就赶紧给我滚！”徐梦欢当场就气不打一处来，而陆枫也是愣在原地，脸上的自信一下子变得无比尴尬。就是有着龙傲天男主设定的陆枫，此时不知道该怎么圆场。想起之前的女主和女配都是轻松拿下的，怎么到这里就不对劲了？好在陆枫清楚自己还有底牌没拿出来呢。他虽然知道了你要出1000万收购这梦幻酒吧，但他看到老板娘还是徐梦欢，就下意识以为这件事情并没有成功。陆枫觉得你之所以出那么多钱，绝对是包含了徐梦欢老板娘在内的，而这肯定也被这老板娘拒绝了。于是乎，陆枫再度开口：“等一下，美女老板娘，我相信你听我说完后会有兴趣请我喝一杯的。”陆枫卖了个关子道。没想到的是，徐梦欢根本就没耐心和他扯淡，直接怒吼道：“听你妹！你滚不滚？不滚我喊人了！”陆枫听到这话立刻慌了。老板娘是这样的，我有个想法，如果你把你的酒吧租给我经营1个月，1个月后我保证给你带来2倍的利润。陆枫说完，脸上笑容愈发自信，他觉得自己这条件肯定够吸引人。此时的徐梦欢也是傻眼了，一个连35块都没有的人，而且还不认识的，居然想要我把酒吧租给他，这人不会是脑子出问题吧？徐梦欢想着，愈发觉得这人脑子有毛病。想到这，他立刻给身后的服务员使了个脸色。那2个服务员心领神会的走上前，想把陆枫架走。你们想干嘛？老板娘，你难道不相信我吗？我陆枫可以向你保证。陆枫一边说着，一边挣脱服务员。然而对于陆枫这番的挣扎，徐梦欢抄起酒瓶，身上的气场立刻变了。他可不想再把酒吧交给你时出了什么岔子，万一你反悔不愿意花1000万收购酒吧，他都得哭死了。看到围上来的服务员和徐梦欢，陆枫立刻慌了。等一下，我不是来找事的。就在这个时候，徐梦欢眼神一变，身上那强大的气场也瞬间散去，因为他看到你来了。陈少，您怎么来了？您是来收走这酒吧的使用权吗？而陆枫听到这话也立刻转头，当他看到你的那一刻，眼神瞬间变得凌厉了。想起你对王琴的做的事，又幻想着你欺负柳如烟场面，以及这老板娘也被你欺负过，他这正派男主怎么能忍呢？想到这，陆枫直接一脚向你踹去，你却淡定地站在原地。陆枫还没踹到你时，就被你的小弟熊大给撞飞。你冷眼看着陆枫，内心毫无波动，然后对着徐梦欢说道：“是的，我来收酒吧使用权，老板娘你舍得不？当然舍得了，您都出这么大价钱了，我完全舍得。”徐梦欢的态度无比谦卑，可这景象落入陆枫眼中，却差点让他吐血。怎么会这样？这徐梦欢不是我的女人吗？系统，这是什么情况？难道我被绿了？此时的陆枫心情无比难受，完全接受不了这种结局。陆枫自行脑补着，你陈洛一定是抓了什么把柄在手里，要不然徐梦欢会这样。找了个理由便直接冲了上去。梦欢小姐，你不用担心，我会保护你的，有什么事可以跟我说，不用怕这家伙。这话一出，徐梦欢有些愣了，担心害怕，我为什么要怕陈洛少爷？此时的徐梦欢不明白陆枫为什么要这么说，而陆枫丝毫不在意的对你说道：“陈洛，你有什么事可以冲我来，别为难徐梦欢小姐。”这样充满正义的话说出，陆枫觉得自己简直太伟大。可当他扭头看向徐梦欢时，却发现对方正用一种看白痴的眼神看他。难道徐梦欢小姐，你没有被这陈洛威胁？陆枫顿时惊了，这对他来说简直难以置信。威胁？什么威胁？陈洛少爷可是花1000万收购我的酒吧，我感谢他还来不及呢。倒是你，好像一直在找陈洛少爷的麻烦了。徐梦欢的眼神已经变得有些不善了，他又看向你道：“陈少爷，这家伙你认识吗？”认识，我们一个学校的，我和他先前有些过节。你平淡说着，并用充满怜悯的眼神看着陆枫。呵呵，你以为你是主角就牛了，有系统就厉害，看我不逆袭你。此时陆枫根本就不想这是真的，还在疯狂的脑补着，都怪自己太弱了，如果自己再强一点，再有钱一点，肯定能保护好徐梦欢小姐。可恶的陈洛，你给我等着，总有一天我会让你原形毕露的。就在这个时候，柳如烟从门外走了进来，她此行来的目的只是想看一下你花重金收购的这家梦欢酒吧究竟长什么样，以及是不是你给她准备的惊喜。但没想到她居然能在这里碰见了你和陆枫。陈洛，陆枫，柳如烟惊奇地喊道。对于柳如烟的到来，你并没有太多的情绪，反而是陆枫喜出望外，走到柳如烟身旁笑道：“如烟妹妹，你怎么来了？”接着又扭过头看向你，呵呵，陈洛，这次算你赢了，不过你记住，下次我一定会找家场子的。说完便想拉着柳如烟的手离开，然而让你和陆枫都意外的是，柳如烟躲开了，并没有让陆枫牵到。如烟妹妹，你这是什么情况？陆枫瞬间愣了，此时的柳如烟反而走到你面前道：“陈洛，你能过来一下吗？我有件事情想跟你说。”旁边的徐梦欢则内心思忖，原来陈少有个这么漂亮的女友，怪不得会拒绝我。瞬间徐梦欢对你的观感再度改变了许多，可你的回答却让他有些惊讶。柳如烟听了更是愣住了，不用了，我要走了。徐梦欢小姐，这酒吧如果继续让你经营，是否能接着干下去？我可以给你付工钱，当然你不经营也没事，告诉我一声就行，别忘了我们的约定。没问题，陈洛少爷，我还可以继续干下去。徐梦欢喜欢这个结局。柳如烟听约定等字眼，内心一动，她想知道你还会拒绝他吗？陈洛，你还在生我的气吗？那我跟你道歉可以吗？柳如烟觉得自己说这样的话已经是很大的让步，可这直接让一旁的陆枫瞬间破防。如烟妹妹，你和这家伙道什么歉？你忘了他是怎么对待王晴妹妹的吗？这家伙就是个渣男，赶紧跟我走吧。不曾想柳如烟直接冷漠地回答道：“陆枫，我们好像也没这么熟吧？”听到柳如烟直接喊自己的名字，陆枫更是如遭电击一般，想不明白怎么会这样。自己明明拥有系统，应该一路畅通无阻地走上人生巅峰，可没想到最近
定会接连失败。如烟妹妹，你到底是怎么了？是不是陈洛也威胁你？没关系，你告诉我，我以后肯定会变得比陈洛厉害的。陆枫还在挽留，但柳如烟已经不想和他纠缠了，当着他面直接去牵你的手，这画面又一次让陆枫遭受暴击。可令现场的众人吃惊的是，你竟然躲开了。柳如烟一脸惊愕，他不是最喜欢我的吗？我都主动要牵他手了，怎么他还不愿意？柳如烟无法接受。而让在场众人更加震战的是，一头粉色头发的美女从跑车上下来。当他们看到这美女直走向你时，众人无不对你产生敬佩之心。而你看到于幼薇的出现，脸上也是浮现出一抹笑容。陆枫看到于幼薇时，眼睛立马看直了，然后直接朝于幼薇走去。美女你好，我叫陆枫，能认识一下吗？下一秒，陆枫直接被一壮汉给锤飞，而你这边也命令熊大熊二冲上前对陆枫打一顿，真是恶心。于幼薇冷冷地看了陆枫一眼，一旁的柳如烟也是被气疯了，这家伙刚刚还想牵我的手，现在又当着我的面去搭讪别的女人，真让人恶心啊！至此，柳如烟终于看清了我们男主的面目，随后又看向了于幼薇，心里很不是滋味。这时的男主陆枫在接受接连的打击后，直接一口鲜血喷涌而出。徐梦欢眉头皱起，立刻说道：“你们快把地清理一下，然后把这家伙丢出去。”这叫什么事啊？徐梦欢对陆枫是半点好感也没有了，而这一次，陆枫更是丢尽了脸面，一点主角风范都没有，被你给彻底击败了。随着此事件的传开，学校不少人知道你把陆枫打了。这件事的曝光，让许多人对你的印象更坏了，尤其是书中男主的女配。经过多日的休养，陆枫也明白他此时得继续养精蓄锐，完不成徐梦欢这条任务，还有其他的任务的。另一边，你带着于幼薇来到网吧打游戏，回想起原主的记忆，明白此世界的枪战游戏还停留在 CS 与 CF 的阶段。你熟悉了一下后，上手基本是一枪一个。于幼薇看的眼睛都直了，他就属于那种人菜瘾还大了。可恶啊！我怎么又死了？陈洛同学，快帮我杀光他们，一个都不许留！敢打我！于幼薇趾高气扬地指挥着，你也是玩得起劲。就这样，两人玩到晚上9点，在回去的路上，你忽然开口说道：“于幼薇同学，话说你的生日快到了吧？”瞬间，于幼薇的脸变得通红，内心道：“陈洛怎么会记得我的生日？快到了，还有半个月左右。陈洛同学怎么了？”此时，于幼薇内心乐开了花，但表面还是佯装淡定：“没什么，我就是问下，你确实只是想确定一下。”记得书里描述于幼薇的生日就在这段时间，得到肯定答复，你便已经在心中计划好了，你要在于幼薇生日那天给她一个大大的惊喜。但你还记得于幼薇生日那天，书中还有其他的描述，可你有点想不起来。回到家里的于幼薇扑到卧室，开心的笑了起来。陈洛同学竟然记得我的生日，嘿嘿，太棒了！于幼薇高兴的不行。就在这时，于幼薇的手机突然跳出另一个人的信息：“幼薇，你生日马上就要到了吧？到时候我去你南城帮你过生日，你乖乖等着就行。”于幼薇看到这话，眉头微微皱起：“不用了。”直接回道：“别害羞嘛，我可是你哥，这点事算什么？到那时候我再陪你好好玩一玩，你记得穿漂亮点啊。”白胜，你找死吗？于幼薇眼中冰冷之意愈发明显。哈哈，我开个玩笑而已。幼薇，你别在意，不过你早晚都是我的女人，不是吗？于幼薇怒骂了一声，就没再理这人。而白胜家的势力和于幼薇家并没有多大差距，只是白胜家有于幼薇家目前所需要的资源，加上双方父母都认识，为了家族利益，于幼薇目前还不能彻底拉黑白胜。但于幼薇不知道的是，这些东西你早就考虑到了。书中记载，于幼薇生日的时候，有个少爷特地来帮她过生日，但是于幼薇直接拒绝了。虽然这话在书中被作者一笔带过，可对于现在的自己来说，这不是一件值得忽略的事。你内心思忖着，只不过让你不清楚的是，在原著中，于幼薇生日的那天，作者还写了另外一件事。那天不但是于幼薇的生日，同时也是柳如烟的生日。不过就算你知道了，也不会在意。此时的柳如烟还在脑海中回想你躲开她牵手的画面。陈洛真的不喜欢我了吗？这个时候柳如烟还是很委屈，她感到了深深的后悔。可让她震惊的是，这个时候你突然给她发信息：“柳如烟，你现在有时间吗？我找你有点事。”顿时柳如烟的眼中露出亮光。陈洛找我有事，他该不会是想找我道歉吧？不对，应该是想找我复合。哼哼，我就说嘛，陈洛是不可能那么轻易放弃我的，活该，我就不见你，看你怎么办。柳如烟一尝到些许甜头，脑子又开始异常了。不过她很快回过神来，要是自己继续考验你，那你要再一次放手怎么办？不行不行，这次机会得好好把握住。柳如烟后背都差点渗出冷汗。当然有啊，陈洛同学，你快过来吧，我在宿舍楼下等你。柳如烟发完信息后顿时松了口气，嘴角上的笑容再也难以压制，随后就开始打扮起来，想给你留一个好印象。一会她收到你发来的信息，连忙跑下楼去。陈洛，你找我有什么事吗？还不等你开口，柳如烟先说道：“有件事想请你帮忙。”你平淡的说道。柳如烟内心窃喜，以为你是想和他复合了。你从口袋掏出一张海报说道：“是这样的，我想请你打扮成这个样子，站在我收购的酒吧门口帮我宣传，可能会时不时需要陪客人喝点酒，不过你放心，都是很正规的。”你的话瞬间让柳如烟脑海轰鸣，她看着你手中的那张海报图，脸红心跳，但内心怒火却在燃烧。陈洛这家伙居然让我打扮成可爱的兔女郎，并且还要站在酒吧门口揽客。柳如烟虽然此时对你的好感有一些，但也没迷恋到这种程度，所以直接开口：“不好意思了，陈洛，我可能做不了，这太为难人了。”柳如烟觉得你是在借此机会对他进行报复，可是你的目的很纯粹，放心吧，我不让你白干，会给你发工资的。而听到这话的柳如烟眼睛瞬间亮了，内心道：“有工资也。”此时的柳如烟可以说是很缺钱的，自从上次你和他断绝关系，不再资助他以后，柳如烟的生活质量就一落千丈。因此听到你说要给他发工资，柳如烟瞬间充满了期待之意，也立刻想到，难不成是你想借这个由头向他道歉？不由得内心美滋滋。是的，有工资，相当于我雇佣你，而且我们会签合同的，当然签不签在你。你露出一抹灿烂的笑容道，你这一笑差点把柳如烟迷得神魂颠倒了。
突然又觉得你还是很有姿色的。我签。那陈洛，你想给我多少工资呀？柳如烟连忙回应，生怕你会反悔。她觉得自己的美好生活就在眼前了。直到此时，她才意识到你以前对她有多好。然而你的回答却让柳如烟呆滞住。1个月8000底薪加提成，怎么样？如烟同学脸上的笑容仿佛又灿烂了几分。可这笑容落在柳如烟眼中，却让她内心瞬间就充满了委屈。怎么才8000底薪呢？难道我在她心中只值8000吗？柳如烟抿着嘴唇，眼中闪着泪花，那委屈的心思全写在脸上。当然，你也不是天真之人，自然清楚柳如烟这表情是为什么。可你没有丝毫想安慰她的想法。怎么给你8000底薪加提成还嫌少？你知晓柳如烟她这种属于是典型的没摆正自己的位置，空有一副好皮囊却没有真本事的女人。见你表情没有丝毫变化，柳如烟确信你是认真的，瞬间她的白日梦破碎了。此时的柳如烟有种深深的挫败感，最后还是壮着胆子开口道：陈洛，8000底薪会不会太低了？能给我1个月2万吗？然而你的话让柳如烟的心再次一沉。柳如烟，8000底薪已经不少了，更何况我还给你提成了。你越是说的诚恳，柳如烟就越想哭。之前跟着原主时，别说2万了，就是借10几万，原主二话不说就直接给。这种对比让柳如烟完全接受不了，她委屈的又不敢与你撕破脸皮。柳如烟明白，要是她这时候再怪罪你，估计下一秒你就会她彻底删除拉黑。所以柳如烟弱弱说道：陈洛，你能让我考虑一下，可以吗？当然行，考虑好后给我发消息就可以。你显得很大度，可你越这样，就证明你与他彻底成为陌生人，你们之间可能只剩下雇佣关系了。想着自己之前的天胡开局，到现在的底薪8000，柳如烟觉得自己也太悲催了，因此打算回去跟几个舍友说。不曾想几个女生一听，顿时眼睛亮了。天呐，真的假的？陈少给你开8000底薪，只需要你打扮一下，你能帮我问问陈少还招人吗？我可以，我什么都可以。一短发萌妹子激动地说道。柳如烟原本是来吐槽的，不曾想她这话却引起了其他室友的共鸣，对此她只能扣问号。原来8000底薪很多呀，而这也让柳如烟莫名有些平衡了。看样子陈洛对我好像还不错呀，8000也行，而且说不定这是我的一次机会呢。只有在你手底下工作，那和你接触的机会不就更多了？柳如烟越想越觉得人生不再是暗淡无光，因此她做出了决定。陈洛，我答应，我们签合同吧。另一边，你看着柳如烟发来的消息，内心也是平静。但让你没想到的是，柳如烟去梦幻酒吧打工的事，居然落到男主陆枫的耳朵里。陆枫听完瞬间火冒三丈，如烟妹妹要去陈洛那酒吧打工，还要打扮成兔女郎，不行，绝对不行！陈洛，你给我等着，我不会放过你的。在他看来，你这种行为就相当把他给绿了。男主陆枫原本还在住院，听到这个消息，气得他直接出院了。你这边与柳如烟商量完后，便去找于幼薇玩了。今天于幼薇请你继续吃好吃的，你表示跟着富婆，这生活实在是太美滋滋了。之后你还要去找另一个女主，她叫冷小妍，是某公司的董事长。在原著中，冷小妍因为一次开车遇到爆胎，刚好叶枫也路过那里。实际上那是陆枫的系统给他发布任务，让他在那个时间去蹲点，然后帮助冷小妍处理爆胎事故，让他能顺利赶上会议。至此，冷小妍就对这个爽朗的大男孩有了深刻印象。之后，冷小妍又在学校里碰到陆枫，与陆枫打了个招呼，陆枫也笑着点头回应。接着，陆枫身边的几个哥们都惊呆了。就这样一来二去的，陆枫便攻略了冷小妍。不过你早就想好对策了，这冷小妍的身份虽然和普通女主不太一样，她自己就是有钱的富婆，但冷小妍崇拜的人叫陈小云，是他们这行里的前辈了。只不过现在的冷小妍还不知道，这陈小云是你的姐姐。吃完晚饭后，你把于幼薇送了回去。第二天，你开着跑车去找柳如烟签合同。柳如烟看着你开跑车从远处驶来，她的心情也变得越发异样。难道我答应陈洛打工，她也终于对我的态度缓和了吗？你一脚油门刹车，将车稳稳地停在柳如烟面前。这时的柳如烟心跳加快，内心紧张的不行。她现在很期待你说上一句“美女上车吗”，然后她优雅地走到你跑车旁边，在无数同学羡慕的目光中跟随你扬长而去。可让柳如烟有些蒙圈的是，你将车停下后，直接递来一份合同，并同时说道：“洛，这合同你看一下，要是没什么问题就签了吧。”你的话一瞬间就把柳如烟拉回现实，她心中又一次产生落差感。或许等我签好了，陈洛就会约我出去玩呢。柳如烟如此安慰自己，有些不情愿地接过你手中的合同，随便翻阅了下，感觉没什么问题。而且柳如烟也认为你不会坑害她的，所以当柳如烟签完后，你便将合同接了过来，说道：“如烟，你明天就去上班吧，老板娘那里我打过招呼了，那服装你记得换下，摄影师我也给你请好了，放心，是个女孩子，不会有危险的。”你的话让柳如烟内心一怔，女孩子，陈洛竟然这么贴心吗？柳如烟莫名心中暖，她之前还有些害怕你会对她有什么非分之想，可现在你的话让柳如烟直接打消了这些顾虑。原来你给她请的摄影师是个女孩子啊！柳如烟反而觉得有些失望，这更是让她鬼使神差的来了句：“陈洛，你不想看我穿兔女郎装扮吗？”这话一出，连她自己都震惊了。我是谁？我在哪？我为什么会说这种话？柳如烟感觉内心羞死了，脸上瞬间爬上2抹红晕。不想，这有什么好看的？你平静的回道：“如果是于幼薇这样的打扮，那你肯定会看个够。”可这回答对柳如烟来说简直是晴天霹雳。陈洛她不想看，一瞬间柳如烟差点都要怀疑自己的魅力。而让柳如烟更慌张的是，看你说完后直接就打算走，听着你启动车子，连忙回神喊道：“等等，陈洛，你不带我去吃个饭吗？”听到这话，你顿时满头问号，直接开口：“我为什么要带你去吃个饭？”这下子柳如烟尴尬，那个，你开跑车来见我是为了啥呀？柳如烟天真的以为你是特地来接她的，虽然你从头到尾没说过，我等下要去接于幼薇同学，我要和她一起去吃饭，怎么了吗？你的回答令柳如烟受到了万吨的暴击，她原本平静的情绪再也绷不住，眼泪一下子就涌现出来。柳如烟此时很想问一句：为什么你选择于幼薇而不选择我？可柳如烟知道，她恐怕是最没资格说这话的人。你真的要和于幼薇同学去吃饭吗？柳如烟强忍泪水，声音都哽咽了。是啊，这还能有假吗？你平静的回答，并没有因为柳如烟哭了而有丝毫心软。对柳如烟来说，这又是一发暴击，令她的内心感到更加痛苦。然而你的这般冷漠让她更加醒悟了，这一切都是自己咎由自取的。柳如烟稍微平复了下心情，准备和你告别，
就在这时，陆枫气势汹汹地走上前喊道：“陈洛，你离我的如烟妹妹远点！”你回过头就看到身后的陆枫，手脚都缠着绷带，一瘸一拐的样子，很是滑稽。而周围的吃瓜群众也被陆枫的话给吸引了，他们立刻明白这是怎么一回事了。哦吼！柳如烟和陈少之间的故事，第三人出现了。这柳大校花不是陈少的女人吗？这家伙什么情况？显然这些人里还有消息不太灵通的，但也有人立马帮忙解释。而柳如烟这边因为陆枫的出现，却莫名感觉心中有些厌恶，尤其是听到喊她如烟妹妹。柳如烟其实已经很久没理陆枫了，可这陆枫依旧把她当成自己的人，这让柳如烟十分无语。更何况柳如烟一想到陆枫还和其他女人在一起约会，她就一阵反胃，想不明白这陆枫怎么这么厚脸皮。此时的陆枫也是信心十足的，他在来的路上就想好了应对的策略。他虽然目前还没赚到大钱，但他的其他小路是一直有进展的。因此陆枫走到你跟前，直接说道：“陈洛，我知道你耍了某些诡计，想让我如烟妹妹去给你打工，还换兔女郎装给你看，门都没有。你以为我的如烟妹妹是这种人吗？不要以为你是陈家少爷我就怕你。30年河东，30年河西，我陆枫终有一天会让你后悔的。不过回应还是要给的。”你笑道：“是吗？但可惜啊，柳如烟已经和我签订合同，合同规定，如果柳如烟一方违约，则需要赔偿我3倍工资的违约金，当然也不多，就2万4而已。”你的话让陆枫的表情再度一致，内心忍不住暗骂一声，自己刚刚积攒一点余额才3万多，结果现在就直接要赔偿2万多。不过一想到这是为了拯救自己的如烟妹妹，陆枫不会有丝毫吝啬。一想到这，陆枫顿时觉得自己现在太伟大了，便愤怒地看着你道：“好，如烟妹妹的违约金我替她交了，你对此事倒没有太介意，反正没了柳如烟，你还可以找别人。那你记得把钱转给我，加上之前的10几万，你的时间可不多了。”陆枫，你笑道：“放心吧，我1分钱都不会少你的。”陆枫咬牙道：“其实他这时候觉得自己很是悲催，可他也没有办法，或许这就是拥有系统之人的悲哀吧。只有经历磨难才能走上人生巅峰。”陆枫如此想着，那柳如烟，我们的合作如此终止了。你大方地对柳如烟说道。然而你和陆枫没想到的是，一旁的柳如烟忽然开口道：“什么终止？谁说要终止了？陈洛，我们合同都签了，你别想甩掉我。我柳如烟就要在你手底下打工，我不管。”这话一出，瞬间你有些愣了，而陆枫更是整个人呆滞在原地，他用一种不敢相信的目光看着柳如烟。如烟妹妹，你刚刚说什么？这时的陆枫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他第一时间把这一切都怪罪在你身上。因此陆枫恶狠狠地看向你道：“陈家少爷，我都已经答应给你钱了，你还缠着我如烟妹妹干嘛？”而你听到这话当场傻眼了，什么我缠着你如烟妹妹？特么这不是他自己说的吗？此刻你真的想报警？你当即反击道：“呵呵，我缠着柳如烟，你问问他我有没有缠她。”你的话让陆枫再度如遭电击，难道他没有缠着柳如烟？这怎么可能？陆枫无法接受如此事实。而柳如烟听到陆枫的话，莫名有些怒了。你只是给他一个打工的机会，也没有任何非分之想，可这陆枫一上来就叫自己如烟妹妹，甚至中途好几次还想搂住自己，这家伙的脸皮究竟有多厚啊？这一刻柳如烟都产生了厌恶的情绪，想到这他当即开口说道：“陆枫，我告诉你，我和你没任何关系，我也是心甘情愿给陈洛打工的，你不要再缠着我了。”说罢便走到你车门旁，想打开车门坐进去，气得陆枫差点怒火攻心。然而让陆枫更加震惊的是，当柳如烟走到你车旁想开车门时，你却反锁车门说道：“你要干嘛？”柳如烟见状顿时懵了：“陈洛，我只想搭你的车去一下酒吧，这都不行吗？”“不行，我的副驾驶只能于右威可以坐。”你冷静地回答。轰的一声，柳如烟再度遭到狗粮暴击，而陆枫看到这一幕也是惊呆了，什么情况？这陈洛竟然还不让如烟妹妹上车？难道说你真的什么都没做？一想到这，陆枫又是重拾自信，用一种关心的语气走上前：“如烟妹妹，只要有我在，绝对不会让别人欺负你的。你跟我走吧，我一定会保护你一辈子的。”柳如烟听到这话，内心极度无语，这要是换作之用，她肯定会高兴地回道。可现在柳如烟心中只觉得要离这个离谱的男人远点。柳如烟默默回答道：“不必了，我不用你保护，就算陈洛不让我上车，我也不会跟你走的。你以后请离我远一点。”柳如烟的态度越发清冷，可这话对陆枫的杀伤力是终极的。陆枫这时候站在原地，感觉整个人生都灰暗了。如烟妹妹让我以后离她远一点，为什么？我做错了什么？陆枫此时彻底懵逼了，他甚至不知道自己该怎么办。好在关键时刻一个人出场了，一道彪悍的女声从远处传来：“陆枫哥哥怎么了？”陆枫抬头看去，脸上瞬间露出笑容，正是原著中的女配3号张小鱼。张小鱼是另一个院系的系花。这个时候张小鱼的出现，你并没有多大的惊讶，而柳如烟则是眉头皱起，倒不是因为看到另一个女生而吃醋，只是她嗅到了战火的气息。张小鱼的出现好像是来帮陆枫的。此时的陆枫也是咧开嘴笑道：“小鱼你怎么来了？”张小鱼眼神不善地看了你一眼，这让你有些无语。“我刚好路过，是遇到什么麻烦吗？”“别担心陆枫哥哥，我来帮你了。”张小鱼温柔地看着陆枫，之后他直接走到你面前，毫不客气地道：“你就是陈洛吧？我听说过你。我警告你，不要以为有钱就可以为所欲为。我相信这世上还是有正义存在的。如果你下次还敢欺负陆枫哥哥，我张小鱼绝对要你吃不了兜着走。”张小鱼的语气很不善，脸上写满了愤怒，这让你有些咽不下住口气，当即就回怼道：“呵呵，是吗？那我要是继续派人打他呢？你又能怎么办？那我就报警，让警察把你抓起来。”张小鱼顿时怒了，可你却依旧平淡的道：“那你去报警吧，让警察来抓我。”张小鱼听到这话，顿时被气到，可恶的这些少爷都一样让人讨厌，还是我陆枫哥哥好。张小鱼内心想到：你别以为我不敢，告诉你，我不管你是什么少爷，我张小鱼都不怕你。张小鱼心中思绪万千，可嘴上也一点没闲着，但你却很淡定。是啊，其实话也不用说的太满了，我们之后说不定会有其他的交集的。你脸上忽然露出笑容的说道，这让旁边的柳如烟愣了一下，难道陈洛对这个女孩有感觉？柳如烟现在可没把你当成那种感情专一的人，虽然也有想到你让她穿的兔女郎打扮，你都拒绝去欣赏，不由得内心很是异样。而另一旁的陆枫脸色大变，该死，我不该让小鱼出现这陈家少爷面前的，不应该让他们靠那么交流，这陈洛绝对是又动了心思，当即上前拦在你和张小鱼的中间。张小鱼此时也有些懵了，想不明白自己会有什么和你产生
生交集，难道是你看上了他？张小鱼脸上厌恶之色更加浓郁了，嘴上直接说道：“呵呵，谁想和你有交集？最好是你永远不要来找我，也不要欺负陆风哥哥，那我就谢谢你了。好了，小鱼，不用和这家伙废话，我不怕他，承诺你那些钱我会还给你的。今天的事这样了，小鱼，我们走。”陆风也在这时候开口，不过让你和柳如烟不敢相信的是陆风的厚脸皮，他牵着张小鱼的手，同时竟然还想带走柳如烟。如烟妹妹，你也跟我走吧，相信我，我一定会保护好你的。只能说陆风不愧是男主的设定，可是他这些话语落在柳如烟耳朵里，却让柳如烟感到十分恶心。不是，你右手牵着其他女孩，左手还想牵我？柳如烟都懵了。最关键的是，一旁的张小鱼对此事没有什么反应。你看着这一幕，并没有太大的反应，因为你和于幼薇约定的时间快要到了，你还赶着去和于幼薇吃饭呢。只是就在你打算开车离开时，突然听到柳如烟又一次说道：“不好，陆风，我最后再说一遍，我和你没半点关系，你别再纠缠我了，我觉得恶心。”柳如烟此话一出，张小鱼当场就急了：“你这女人说我陆风哥哥恶心，你知不知道我陆风哥哥有多优秀啊？”但就在张小鱼打算替陆风出头时，突然看到柳如烟转头看向了你道：“陈洛，你就带我一程呗，你放心，我绝对不会打扰你的。更何况我现在已经有些喜欢你了，你再坚持一下，我们说不定会有更好的结果，不是吗？”柳如烟能做到这种程度已经是了不起了，而这画面落到张小鱼眼中，顿时让他火冒三丈。原来这女的喜欢陈家大少啊，呵呵，没想到她竟然是这种女人，太堕落了，难怪会拒绝陆风哥哥。同时张小鱼也用一种轻蔑的目光看着你，他认为像你这样的少爷不可能不吃这送上门的美女。可接下来的景象让张小鱼震惊了，只见你面对柳如烟的明示，淡淡的说道：“我又不喜欢你，我为什么要坚持呢？请把手松开，我还赶时间呢。”你平静的话打碎了柳如烟最后一点幻想，她整个人像丢了魂一样，脑海里一直回荡你刚才说的话：“我又不喜欢你。”柳如烟默默松开手，你也直接关上车窗，一脚油门离开，没有丝毫留恋。这画面直接让张小鱼张着嘴巴不敢相信，这陈家大少拒绝了这样一个漂亮的女孩，这怎么可能呢？张小鱼简直发张自己的眼睛是不是有问题？而更让他惊骇的是，随着你的离开，陆风立马露出笑容，又一次迎上去说道：“如烟妹妹，你就别和我怄气了，如果我有什么事情做错了，我道歉好吗？是不是因为我现在没挣到钱，所以你不愿意和我在一起？”由于剧情的发展和原著不太一样，陆风只能依靠自己的情商来攻略柳如烟了。要是一开始的柳如烟，陆风根本不需要这么麻烦的。可随着他的人设崩了，柳如烟看陆风是越看越恶心，尤其是陆风说这话还牵着张小鱼的手没松开，而这一幕也给张小鱼带来不小的冲击。他低头看了看陆风牵着自己的手，忽然有些想松开，不想让陆风继续牵着。此时他的心态也开始崩了。张小鱼这时候莫名有些恍惚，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但一看陆风那温柔的笑容，他立刻又沦陷了。至于刚才陆风还想去牵那美女的手，张小鱼早就将此事抛到九霄云外去了。而你这边也把车停在于幼薇宿舍楼下，虽然你们是同一个班，但于幼薇和柳如烟可不是同一栋楼。你到的时候于幼薇刚刚下来。好久不见呐，陈洛同学，你今天过得怎么样？一头粉色头发的于幼薇笑道：“很不错，就是来的路上遇到了点事，另外我给咱们的酒吧找了个好员工。”于幼薇笑道：“是谁啊？”柳如烟，我相信他会帮我们把梦幻酒吧的生意红火起来。你的回答让于幼薇有些一愣，随即脸上的笑容更畅烂了。他没有丝毫同情，反而觉得畅快不已。于幼薇心情大好，上了你的车直接道：“那真是一个天大的好消息，嘿嘿，陈洛同学，那今天姐姐就带你好好吃一顿，然后我还有个礼物要送给你了。”要送我礼物？为啥？你有些懵了，因为我在网上搜，说女孩子要是主动给男生送礼物，男生都会很开心的，是这样吗？于幼薇声音忽然有些变小，害羞说道：“毕竟于幼薇以前也没谈过恋爱，你还是第一个。”对此你当然是回应道：“那当然了，男生能收到女孩子的礼物，肯定很开心。于幼薇同学真谢谢你，那这顿饭就我来请客。”你这时候也很激动，虽然之前和于幼薇成了朋友，他经常带你出去听吃好吃的，但那算是另类的投资，而礼物的性质那可不同。你现在无比期待，只是于幼薇的回答又让你愣住。不行，你是我小弟，我会让自己小弟花钱请客吗？我请，想吃什么随便提，不许和我抢。于幼薇突然有些鼓着嘴巴说道，看上去可爱极了。而你听到于幼薇的话，内心感慨万千，这女反派也太香了吧，不但请吃饭给钱，还主动送礼物。你又一次为书中的原主惋惜，你说你没事非要舔那柳如烟干啥？回头找于幼薇不香吗？看着于幼薇那绝美的侧颜，你一脚油门在无数同学们羡慕的目光中，带着于幼薇扬长而去。没过多久，你们就到了高档酒楼，享受着极品美味。哇，这鲍鱼真不错，幼薇姐你快尝一口。你认真的吃着饭，于幼薇在一旁也很开心，你们的感情进展得很顺利。虽然于幼薇暗恋你3年，但她倒也没直接沦陷，只觉得这样相处已经很不错了。你也没有学陆风那样带着于幼薇这富家小姐去品尝那路边摊啥的，而于幼薇也没那么兴趣，她更喜欢和自己心爱的人躲在房间里一起开黑，以及她想找一个痴情的男子。现在她找到了，在于幼薇眼中，你毫无疑问很符合她的标准。你之前对柳如烟的那份忠心让她很动容，她看着你吃饱喝足后便笑道：“走吧，陈洛小弟，我带你去看看你的礼物。”你也是内心一动，虽然不知道于幼薇要送自己什么，但以于幼薇的身份肯定是好东西。然而等你被带到目的地后，看到那件超级大礼，即便是你做足了心理准备，也不由张大嘴巴。